你们别看小妲己现在生龙活虎的，她刚来的时候可是一个病秧子。是吗？我怎么不记得了？你刚来的时候可是病得不轻啊，我这一度都担心你撑不下去啊。主要的症状有啊，没精神、发呆，时不时的咳嗽、流鼻涕，还张嘴呼吸。我这上网搜了搜，可能是路上着凉了，呼吸道出现了问题。当时呢，我还问了养只鸡的大 V， 人家直接说别治了，这鸡还没药贵呢。也是，人家把鸡当家禽，我呢把鸡当宠物，我还是自己给它治吧。主要是用了2种药，第一个是福本尼考，是一种广谱的抗生素，之前给乌龟治脑炎的时候买的，它的适用症里面有沙门氏菌引起的伤寒、鸡霍乱等。第2种药呢是柴银颗粒，这个是人吃的啊，因为当时很多短视频都推荐了一种药叫柴菌主，主要成分是柴胡。那个柴菌主我没有买，我找了找家里有这个柴银颗粒，主要成分也有柴胡，主要功能是清热解毒、止咽利咳。用法呢就是把这2种药放到鸡平时喝的水里，用量呢我没有研究过啊，反正放着不多。这2种药呢都是比较温和的，放多了应该也没事儿。和冷，这个水的颜色呢就是这种淡黄色的。就这样每2天给他们换一次水，连续用药了2周左右。您猜怎么着？好了。现在呢这个小妲己可是精神多了，这小眼睛瞪得圆圆的，鸡冠子也长大了，也越来越好看了。下一步就该下蛋了吧，是不是？